尝尝到第巴黎甜点师傅制作的格子松饼吧，好吃的格子松饼哦。反正今天也不会有客人上门了。皮耶鲁，开店都已经过了两个礼拜，还是一个客人也没有，真是的！住在这里的人为什么不懂我的美味松饼呢？皮耶鲁，你不能这样自暴自弃，只要努力认真做的话，我相信一定会有客人上门的。没有你说的那么容易。吱吱，我的屁屁也像格子松饼啊！你从哪里冒出来的？没有你说的那么容易的。啊？好了啦，皮耶鲁，你怎么可以用这种态度对待客人呢？记得要客气一点才行。真是脑筋啊！Bonjour, comment allez-vous? Comment ça? Vous allez? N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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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vous êtes pas allé, c'est comment allez-vous? Comment allez-vous? 是法文，就是跟你问好的意思哦。我一直都好得不得了啊。Ça va? 跟沙拉比起来，我比较喜欢寿司。Ça va? 是你好吗？哈哈，真是奇怪的小鬼。他是一位从法国巴黎来的道地的甜点师傅哦。我的名字叫做皮耶鲁。妈妈曾经说过，如果饿太久没有吃东西，肚皮就会咕噜噜。哼，皮耶鲁的好手艺是以前在巴黎最受欢迎的格子松饼店里学的。没错，我曾经在巴黎香榭丽舍大道附近的阿拉莫德巴黎学习怎么制作甜点。所以我们家的格子松饼得了病用。哇，红豆馅豆沙馅得了病用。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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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皮耶鲁，你跟小朋友那么计较做什么啦？像我这样的做甜点达人为什么要陪这种小鬼胡说八道啊？皮耶鲁啊，很痛耶。你跟这位大姐姐是什么关系啊？这是什么意思啊？其实我们刚结婚，来日本没多久。有缘爱合，应该是有遇爱合才对吧？大姐姐，像他这种老兄哪里吸引你？像我这种老兄，我第一次见到皮耶鲁，就在形状像格子松饼的巴黎巷弄里。正在烤松饼的皮耶鲁，脸上认真的表情吸引了我。皮耶鲁的格子松饼香浓可口，酥脆的让人无法想象，我的心就这样瞬间被它虏获了。那就是我的好手艺。加点巧克力在上面应该也不错、你到底有没有在 listen？ 我决定了，巧克力跟蜂蜜跟鲜奶油全部要加。你是要点餐吗？不是，皮耶鲁，你请我。不买松饼就回去吧。是是。这里新开了一家格子松饼店啊。冯姐，你来得正好啊。小心。Bonjour。又来了一个小鬼。到底巴黎甜点师傅做的格子松饼真的非常好吃哦。巴黎的格子松饼。格子松饼的起源地不是法国，是比利时哦。还有在法国应该是把格子松饼称为格夫松饼。三分球。就是高尔夫吧。小朋友知道的真多哎，因为想说在日本已经习惯叫格子松饼，才入境随俗。原来如此，也许入境随俗比较容易让大家接受吧。哪来的小鬼这么自以为是？风间，我要松饼加每一种料，鲜奶油堆满满。到底为什么我要请你吃松饼啦？小心呀。妈妈，原来这里有一家格子松饼店呢。Bonjour， 妈妈，风间说他想吃格子松饼呢。那就给我们三个好了。不好意思。听说皮耶鲁先生曾经在巴黎学习制作甜点哦。请问是在巴黎的哪家店呢？首先是你大道的阿拉摩托车派对。是香榭丽舍大道附近的阿拉摩托 police。 哇，阿拉摩托 police 的格夫松饼，我跟妈妈去百货公司逛街的时候吃过哦。你吃过了吗？是啊，
阿拉蒙帕利斯的格夫松饼没有像比利时格子松饼那样在面糊里混入粗砂糖，所以甜度比较低，而且口感非常酥脆哦。说的一点也没错。哼，说的耶夫好像很懂的样子。让大家久等了。哇，我要开动了。觉得怎么样？那个，请老师告诉我感想好吗？好吃哦！我就说吧。不过，好像少了一点什么哎。就是啊，虽然是很好吃，没错了。绵绵的，还有酥酥脆脆。你到底想说什么啦？哼，你看吧。我就知道他们这种人不懂欣赏我的好手艺啊！我好想回巴黎，做不下去了。够了！我小笨蛋，这全都是因为你太傲慢了啦！我也要吃奥姆蛋，不是那个意思啦。你老是用鄙视的眼光看人，完全不替客人着想，都是你把那种态度加进了松饼里。拜托你清醒一点，我第一次吃到你做的格子松饼根本就不是这个味道。这果然不是我的味道，是我自己做了，所以才会没有客人上门。哎呀，表情这么严肃干嘛呢？来，小哥，很多馅，都是馅甜饼。很痛啊！很痛，红豆馅、豆沙馅。呀呀呀！你怎么了，小葵？钓鱼沙。皮耶鲁，在你那酥酥脆脆的格子松饼里加红豆馅，做成像鲷鱼烧那样，好不好？红豆馅。加入日本人喜欢的东西，来做出全新的格子松饼。我们来试试看吧，皮耶鲁。首先，巴黎风味的鲷鱼烧、鲷鱼松饼啊。好吃，日本的红豆馅跟皮耶鲁的格子松饼搭配的恰到好处啊。那个，应该说大方呢，还是高大？我是自大，从前都怪我太自大了，味道也顺便，不对，是随便才对。可是多亏你们的帮忙，让我注意到很重要的事，太感谢了。我们会用这种巴黎风味的鲷鱼烧继续努力下去。加上红豆馅，真是个好点子呢。红豆馅，都是馅，甜饼。